你这个是咋过了嘛？你啊，把药乱吃了嘛？自己的身体不能顾惜到的，嗯。哎，一到换季，就是中央在一养就自由的，想克用几元果想克啊，花儿水润点了就可以了哟。你看人家穿些啥子嘛？高级穿毛衣，底下脚又能露出来，自己的身体你自己顾惜了嘛？还像我娃儿那个，我经由你啊？人家弄啰嗦你啊？我啰嗦，我是看到了，晓得不？我晓得了，走开。我上街去哈。好，宝娘，快点过来。干嘛？你要吃人呐？对，我来穿你。还说你是我妈，是我妈哈。现在我照管你还。来，燕儿，穿你。我给你穿，自己穿。我走。看一下有些啥子。按照好几排骨。买两个萝卜，老板儿。来他这青果。好大。哎呀，你这多得很了。珊珊，你想不想我呀？想我，来，爸爸给你们买了水果，要不要吃？来，有枣子，还有葡萄。你要怎么说呀？谢爸爸。不谢，快点拿几个，宝宝弄忙忙了。回去，东西拿去嘞。苹果、梨子、桃子。你干嘛去弄一半天？你干啥子了，麦琪？买了个肚子，我还去后面铺个油，炒点青果，给你办种生活业的不嘛？耶，还晓得炖青果煮粽吃？是噻，我要是不把你活动给弄好，你哪里力气掏完？我是浑身都痒得很呐、啊，不舒服，晓得不？你皮子熬的话，我给你弄根棍子来拍哈子，就不得熬了。你来噻，你来噻。来点面粉，来热的。肚子扭起来，再起一袋。肚子暖气跳跳。起锅。陈大姐，吃饭喽！陈大姐，我整的蓝色的，先给你整碗汤的。你咋这种颜色？没找到砂锅，用铁锅炖的，就是说颜色将就。哎呀，那你不问了？来，去去，给。俺要的，拿给你喝的。烟雾花，烤火，香得很，快去烟梅，干是可以哈，我没骗你噻。你就是寒了点了，还可以。坐坐坐，再奔一下，叫我尿水，妹。嗨，你又喊我来养活暖，还奔上海去是吧？怎么了？快起来，你望着他那脸笑啥子笑？顶高一吧，二姐。你晓得那是啥子不？你快吃啊！看你下午堆儿嘞，他叫不断。他这是蘑菇。等会儿饭吃了，来点，我给你裹点那个糖，
吃了个，然后梨膏糖，吃了根红龙的。啊，人天天的那喊几把鸭子，人都宰不住。我管事的，吃不了那么多了。有些炖汤用铁锅炖不得，你见我铁锅砂锅炖，你又不问我。哎呀，当时没想见，你是怕我在那闹你哈？快吹，来杨梅。快吹，你晓得。